小猫在学校的花园里挖呀挖呀挖。从前，在一个美丽的小镇上，有一只名叫小咪的小猫。一天，小咪决定去学校的花园玩耍。它兴高采烈地跑到花园，开始挖呀挖呀，探索着花园的秘密。小咪兴致勃勃地在花园里挖着，突然，它挖出了一个漂亮的小花盆，花盆里种着一颗小小的种子。小咪好奇地看着它，决定将它仔细地埋到土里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咪每天都在花园里认真地浇水除草，那颗小种子竟然慢慢长出了一株美丽的花。小咪感到非常高兴，它觉得自己就像花园的守护者一样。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小咪来到花园，却发现花园的一角被风雨摧残的一片狼藉。小咪心疼地看着花朵，它决定不再挖掘，而是要好好照顾花园，让它重新恢复生机。小咪找来了一些小伙伴，大家一起动手修复花园。他们清理杂草、修剪枝叶，还在花园的入口处摆放了一个可爱的小木牌，上面写着“友情花园”。花园变得更加美丽，吸引了很多人前来参观。小咪和他的小伙伴们在花园里安排了各种有趣的活动，比如小型野餐、绘画比赛和音乐会，为大家带来欢乐。小咪在花园里不仅学会了照顾花草，还结识了许多新朋友。他们一起分享着快乐和困扰，彼此支持，让花园成为了大家心灵的港湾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咪和他的朋友们逐渐长大。他们决定将花园里的美好记忆收集起来，制作成一本精美的相册，留作纪念。小咪和他的朋友们继续在花园里播种希望，用劳动和关爱守护着这片特殊的土地。花园不仅成为了他们美好回忆的见证，也象征着友情和成长。小咪长大后离开了小镇，但他的心始终留在了那个花园里。每当他想起那段挖呀挖呀的时光，他都会不禁笑出声来。而友情花园也将永远是他心中最温暖的记忆。